哎，你在敲什么？哎，师傅，人家要换夹头啊，夹头拆不出来。夹头伸不出来。师傅，不信你看啊，只能说伸不出来。看，大丈夫能屈能伸，能收回去就能伸出来，怎么好伸不出来？我来看一下，你看到没有？夹头为什么能够缩得回去，但是伸不出来？里面的这个反压螺丝卡住了，里面反压螺丝松了，把夹头呢完全松到位，然后用螺丝刀把里面螺丝呢整个给它拧紧，看到没有？这样这个夹头它不就好了吗？所以说，有的时候夹头不一定先换夹头，先看看到底是什么故障。你学会了吗？